欢迎回到非凡大探索。接下来我们要带您品尝的是牛肉面了。在新竹竹东镇有个单亲妈妈，刚开始从路边摊起家，如今成为了竹东镇人气最夯的牛肉面店，一天热卖700多碗。秘诀在于除了汤头好喝之外，老板选用的是比腱子肉贵上2成的牛肋条，汤头浓郁，加上了肉质软嫩适中，想吃得静心排队等上半个小时。 这间位在新竹竹东镇上美食一级战区的牛肉面店，经营了25年，名气响叮当。还没到用餐时间，门口的停车位一位难求。瞧瞧店里，不管是内用的、外带的，已经挤爆了将近42平的店面。客人已经不止用“抓狂”来形容这家牛肉面店的盛况。哦，这个好吃到捶心肝啊！一只蛋哦，有只蛋加足久的，哦，食无食就唔情愿啊，哦。 真的很夸张，每次都等不到。令人好吃到捶心肝，等到抓狂，甚至吃不到，还会有满肚子抱怨的，就是这一碗一天可以热卖700碗的牛肉面，汤头浓郁，还带有辣味，面条弹性十足，所以想吃真的要多点耐心。我需要3周切1碗，买2汤1杂，中间最后哈，然后你1位怎么好，1个人怎么好，好来去。 店里面多达18张桌子，超过60个座位，却总是来不及应付不断涌入的客人。有人干脆外带，却一样还是脱离不了等待的命运。到底这个牛肉面有什么神奇的魔力呢？让人甘愿等也要吃。先看肉，老板娘选用的是比一般牛腱肉贵上2成的牛肋条，口感比较软嫩。澳洲牛肉就是卤的时间会比较长，啊，我用的都是牛肋条，牛肋条是。 口感会比较好，然后如果说用牛腱的话，卤的时间又会更长啊，因为腱子肉它有分肉的部分跟2边会有筋的部分，所以说你要把它卤到完全一致的话，哈，不是肉太烂，就是筋不够烂，所以条肉是最好用的。 大蟹4块的牛肋条转个身，和辣椒老卤、老姜片以及葱段在锅中来个浓情蜜意。瞧牛肉每翻一次，入味更深，就这样吸了饱饱汤汁。不过卤的时间可是分秒必争，多跟少都不行哦。调肉的话，大概1个钟头就可以起锅了，因为卤的时间越长，等于说它肉里面的甜分流失的越多，所以说我们就尽量。 掌握到刚刚好可以入口了啊，不要太烂这样子，所以就边做要边试吃啊。而牛肉面最重要的汤头，老板娘今天也不藏私，大方分享。它是以牛大骨文火熬上16个小时，增加鲜甜口感。这是牛骨汤，熬久的原因是必须要小火熬，它才会比较清澈，不会浊掉，啊，水分也不会流失那么多。 然后它的大骨的那个甜分才能够完全释放出来，所以我都熬大概16个钟头。和一般面店不同的是，老板娘庄宝珠花了10万元自己买制面机，虽然比较费工，但却可以顾好品质。之前都是跟人家叫啦，因为跟人家叫的，因为他要应付一般的店家要应付很多的客户，所以说。 它的品质没有办法像我们自己做的啊，我们要为了品质的话，只能够自己生产。为了不用隔夜的面条，老板娘选择每天现做才最新鲜。啊，我们的面就是煮也很快，然后又不容易烂，都是现做的，因为我们没有加防腐剂哈。你如果不是现做的，第2天煮的时候浮水度比较差，啊，色泽也没那么漂亮，所以我们都是当天做。 这碗牛肉面，深红色的汤头带着浓郁的牛肉香，还有微微的呛辣口感。一口汤，一口面条，超级过瘾。这里牛肉面非常 Q， 而且辣中带甜味，这样子很符合一般的口味。然后我朋友刚才也讲，为什么喜欢来这里？他说连骑摩托车连位置都没地放啊，这表示这边的生意非常的好。他生意有时好的你没办法想象。 喜欢吃酸菜的也别忘了来上一匙老板娘自己炒的酸菜，来增加爽脆口感。而这里的小菜卤大肠、牛肚还有牛筋也是每周必点。来接过，不好意思接过，谢谢接过。
在店里忙进忙出的老板娘庄宝珠，其实是个单亲妈妈。25年前，为了独立抚养年幼的小孩长大，一个人兼3份工作。早上起来4点起来办报纸，然后到10点下班，回去赶快熬肉熬好，11点半就卖牛肉面，12点半去西园上班，然后3点半下班休息一下，5点又开始卖到晚上11点，所以一天大概睡觉就是3、4个钟头这样。从25年前3张桌子的路边摊，到如今拥有42坪大的店面，庄宝珠特别珍惜现在所拥有的一切。她把员工当成家人的一份子。我有配合军公教的那种调薪方式啦，碰到节庆也是会有给一点点奖金鼓励这样子。就是这碗有人情味的牛肉面，让客人甘愿一等再等。